還原從前說過的謊，為何仍然怕見光？太多的感覺，更多束縛，怕捨不得，故意扮善忘。在這晚有點不安，沉迷浪漫，但受傷中經過，不知怎去講。你的直覺反射我的幻覺，這模樣，這形象，這處境，這角色方向，跟你誠實了，這暫緩是有需要。也許共你很入戲，可是什麼都不是。我們什麼都不是，沒能力承受了。